嗯，什么声音啊？哈哈，救命的声音！我昨晚一夜没睡，今天又一天没吃饭，我终于明白什么叫废寝忘食了。既然我的员工都这么努力，作为老板，我就请一次客吧。说，想吃什么？ 真的假的？我现在饿的都能吃下一头牛了。嗯，不过这个点应该只能点外卖了。这样吧，去我家。你想干嘛？我想干嘛？是时候展现真正的技术了。是是是什么技术啊？做饭的技术。哦。 你还会做饭呢？怎么这么久？还要换套礼服过来吃饭这么快就开，多没面子！一二三，来了！ 进来吧。哎，怎么才来啊？我这不是把家里所有的可用食材都搜过来了吗？这么隆重呀、啊，来就来嘛，还送些礼物来。不隆重不隆重，能派得上用场就行。No no no，千里送鹅毛，礼轻情意重。我元帅呢，一直都是一个特别看重别人送礼物的人，这是对送礼者最起码的尊敬、嗯。 全是零食。江小姐，这好歹也是咱们的庆功宴，就就就吃这个。那这做人呢，最重要的就是开心了。 那，饿不饿呀？我煮碗面给你吃啊！哎呦，我今天晚上就去将就将就吧，你改天再出去吃顿好的不得了吗？行了行了行了，你呀、啊，就坐在客厅等着被投喂吧。你会说话啊，啊？你真会说话、啊。 天空是色的，想你怎么这么乖呀、啊？嗯。你再等一等、啊，马上就好。嗯哦 原来在这儿啊！没想到这么多年他还在。对呀、啊，说了要认我做一辈子主人，我就要对他一辈子负责。哎，你干嘛在上面乱涂乱画呀？ 哦，oh, 那个，那个是我为了练习做的计划。这么多年，你还是没变，一点长进都没有。还说呢，当年要不是某些人编故事骗我东西，说不定我现在水平啊都可以参加国际比赛了。这个说不好，有些天赋是你学也学不来的啊、嗯。不过。 看在你是他原主人的份上，我教你两招。你看啊，拼魔方呢，就要先拼一面。比如你先把黄色这面拼好，你就要先把黄色这面的这个十字拼出来。嗯，怎么拼呢？找到所有中间的这一块，把它给挪上去。 背面不就拼好了吗？哼！哇，原来这么玩的！你自己带回家玩吧，我继续去做饭。你把手洗了，准备吃饭。哦。